小伙，跟我去趟北城开会。给姨妈打过招呼了，等忙完了我就送你回来。正好送一下我这个老朋友，还没有去过新的北城吧？我带你去看看。过去的我也没见过呀。我爸不喜欢你，是不会让你进北城大门的。我一个东新城的，好像也没有什么去北城的理由。那你现在不也还是在追我们北城的九球星星？走吧。